社会事要来关心的是新竹西滨道路，其中有一段是今年才拄开通，因为位伫南寮渔港边啊，风杯水的问题相当的严重。虽然讲市府有定期派人清理，不过清袂费用哦。徛这个路段，民众拢会互相提醒，讲爱注意，唔通徛伤紧，啊若无可能会摔甲无片。 行伫个路的真明显会当听到刷刷刷的声音。新竹西滨道路风杯刷的问题真严重，含路边嘛采风杯刷严重，注意路较骨的牌啊。因为风杯刷的关系，真侪人骑车拢累残。随望有时阵刷较济路段会放三角架甲围起来，避免有人摔车。毋过事故也是共款真济。 这条路就伫个南寮渔港的边啊，今年才拄铺好，因为是为爆花起出去的路，就伫出海口的边啊，海沙定定会飞起哩路的。虽讲市政府有定期派人去扫，毋过沙也是共款真济。嘛有新竹市的民众普遍提醒，叫大家骑车爱细腻，着行的速度伤紧会发生危险。啊，大家嘛拢希望政府会当更加重视这个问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